really, when I look at the exhibition here, it was only a teaser to what you see here. But it was a great introduction to be able to do a show like this, especially as Blizzard is able to within our museum. I think what we'll see is a lot of interesting questions that come up in terms of, from my perspective, in the museum and how to continue this discussion looking at game as a form. 大家好，我的名字叫做 Grace Cook Anderson， 那我是 Laguna Museum 的策展人。我非常高兴有这个机会呢，可以跟 Blizzard 的艺术家，就是一起来到台北当代馆，然后进行这个讨论。因为确实去年夏天呢，我们博物馆，我们美术馆本身也办了一个展览，不过那个展览主要是针对魔兽世界的，然后那展览就叫做魔兽世界，一个新崛起的新现象。就是说，当时呢也引起了很广泛而有趣的讨论，所以我也期待说，这一次的话有机会可以跟史馆长、跟当代馆多多的交流，因为像这样子新的展览呢，就是说会有一些有趣的问题，我们可以充分的讨论与交流。谢谢大家。Hello, my name is Glenn Rain. I'm the art director from Creative Development. Creative Development is a team of Blizzard that is responsible for many things. But my department is responsible for the high-profile illustrations that you see Blizzard creates. 大家好，我的名字叫做 Glenn Rain。那我是暴雪公司创造发展部门的艺术总监。那我主要做的工作呢，就是大家可以看到的，就是把我们暴雪的一些就是说很棒的东西呈现给大家，就这样子。谢谢大家。Hello, my name is Brian Sousa. I'm a senior production artist on StarCraft 2, responsible for mostly the environment art in the same game. I've been with Blizzard since 1993. Been doing StarCraft. Thank you for welcoming. 大家好，我的名字叫 Brian Sousa。那我是就是有关星海争霸的资深艺术家。我主要负责的部分像是环境场景啊这个部分。然后我加入暴雪公司已经从93年开始。那今天很高兴见到大家，谢谢。Hi, my name is Mark Gibbons. I'm the concept artist on World of Warcraft. I've been with Blizzard for just over 4 years. I've worked on a couple of teams. I was originally on Diablo 3. Then I went to work with Glenn as one of his guys on creative development, doing production art. And I moved over to the WoW team right at the start of Cataclysm. So I've been doing it for 2 years now, just wrapping up the last of that stuff, and one eye on what we're going to do next for World of Warcraft. 大家好，我叫 Mark Gibbons。那我加入暴雪公司有4年了。我的话就是担任主要是魔兽世界这方面的工作。那我刚加入的时候，其实我本来是做那个暗黑破坏神这个部分。那我也跟那时候就已经跟我们艺术总监托曼一起工作。那就是说，在整个发展魔兽世界这个部分，我们大概已经就是说在这个部分的话，大概是在这边在做了2年左右吧，就是还一直的我们再继续下去。谢谢。那我补充介绍一下，我们今天帮我们翻译的是林毅博士，他是叫做伯克莱大学文学博士。谢谢最近几个展览，他对他的相当支持帮忙，所以我们赞成。好，我来做个开场白。今天这个很难得因为有这个专家从加州过来。那这个展览从开幕到现在10几天已经有超过2万观众
那这是也就平均大概每天有2000多人。那我在一起这个展览应该可以做这个开馆10年，跟你一起做的一个新机会。那这个展览牵涉到就是说现在很多人在玩线上游戏，那我们这次展出的全部是来自BOSS一个公司的产品。那可是大家实际看我们今天谈的是游戏后面幕后的那一个艺术美学，所以在现场不会有游戏展，因为它是线上游戏，我们还是主张上线去玩。但是这个展览下来，我们今天是要探讨说后面这些创造力、美学、艺术这相关这个部分，所以今天我们其实就是我们在幕后在从事这些我们的工作的人员。然后我自己的感觉啊，这样应该是讲这个报喜公司是很有趣的一个公司，就像它的名字一样，报喜就是讲这个能量，还有这个动力。但是我也觉得很有趣，这个如意在你把那个 L 去掉，那名字有点奇怪，怪异，蛮怪异的。那这边呢，要整了很多人，我知道这个公司有3-4万人，那听说艺术家就有300多人。那这些300多人里面，我们刚刚讲过概念化型的艺术家，那可能是放脑袋的。那有人的话，最近我们看展览，很多人看着那个铅笔画的素描，记住为什么看？一张素描要看多久？我们刚才想的，铅笔我也有啊，铅笔我也会画，那个起点就可以看到一个人的那个创造力这一部分呢，就是我发现。从这个素描到最后3D 的这个动态，整个过程我们会想象，这里牵涉到很多艺术家、很多的智慧、很多的才华。那今天要在这里透过一个座谈会去展现这些，其实是有点困难，要让大家去发问啊。这一次报名是一下子就满了，所以我们只好在网络上 stop， 就是说截止先登记。那今天我想很多人。是宅男出关了，今天可能都是宅男出关，他们自己可能也是宅男出国因为我去他们公司看，他们有人是在那边他们是在玩，他是在工作，他们是在那干嘛？那在这个座谈会里面，我们到底要怎么进行，就对我们其实是一个最大的挑战。那宅男其实有个特色，我们应该是一些自问自答，为什么做些什么？所以今天我们的展览叫游戏美学，甚至我们今天的座谈，他们是要比较不同的方式。今天他们要自问自答，今天其实他们已经听说要来这里做呢，他们已经列了很多就自问自答那其实这个平常他们里面300多人，经常里面他们今天现场看的其实很多，是所以其实也是他们内部的某种物件、某种线。那今天在这里，其实他们也是这个重新自己再讲述一下，我们在做些什么，做这些的目的是什么？那我一看，他们自己就列了20几个目标。他们自己来之前昨天他们还有公车有更大的一群人，20几个人来，我发现他们而且是太多了。那也因为这个机会，他们有机会在现场跟大家做一个聚焦。那我们今天的程序上，我们就说先让他们自问自答。那他们刚刚说有可能针对一个题目，他们也会不同意见，我不知道会不会打架。但是如果这个结束之后还有时间，其实还没有时间，我们就会来。那我刚刚讲过报喜作为一个能量公司，从某来看，我觉得是一个很奇怪的，因为它是一个互相竞争、互相协调合作，但是可能有些部分美国人他们不给他大事情的那个部分，所以不见得他的问题，你的问题他会假设，他可能会积极回答，这是我一些跟你讲。就像上一次我们策展，问他说这个公司未来的走向。